北部地区今天中午过后，风雨是渐渐的增强。位在阳明山的文化大学遭到了强风吹袭，路树呢是剧烈摇晃。另外，在擎天岗阴雨不断，但是水牛们似乎不受到台风影响，淡定的吃草散步。路树草丛被风吹到大力摇摆，位在阳明山的文化大学，强风不定时吹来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呢，像我现在身上穿的轻便雨衣已经被吹到。整个是沙沙作响。暑假期间还在校的学生们遇上强风来袭，也习以为常。雨还好，风蛮大的。好像还好，所以应该还是会出去。镜头再往山上走，来到阳明山擎天岗，阴雨绵绵，偶有阵风出现。只见水牛群似乎不受台风影响，悠哉吃草闲晃。还有零星游客不畏风雨，趁着周间人少上山踏青。我在想说，好像台风比较少，南部一点，台北北部这边天气都还好，就是一般般下雨天这样子。想说人比较少，来散个步，明天应该会更大，所以今天要把握机会，享受难得的清幽。不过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北部地区仍不时出现大雨跟强阵风，民众还是减少山区活动比较安全。这是陈琳林一星台北报道。